所以此意云何？为什么讲人的生灭的因缘依心、意、意识这三个区块来做转变呢？他说以依阿赖耶识，依着阿赖耶，阿赖耶是生灭跟不生灭，不生灭是真如，生灭是无明，两者合合而起的，说有无明不觉而起，依着无明就会有一念不觉而有无明业相，有能见相、能现相、能取境界，能取境界就是智相，然后起念相续就是相续相，把这五个定为什么？定为一，也就是阿赖耶的三系加上智相、相续相，它就称之为五意。跟唯识里面讲的意只定位在第七识，它是不一样的。这是把这个三系六出的三系跟前二出合为定成另外一个名称，叫做意。那第六意识呢，直取相跟即名指相，就随着这个意啊，这个执着它的反复的运作越来越深越来越坚强，它就有了带动第六意识的一个分别。那这边的第六意识就跟唯识讲的是一样的，以大圣祈愿就是直取相并即名指相，它就是落在第六意识的一个功能。此意富有五种名，这个意有分为五个名称。它第一个叫做业识，为无名力不觉心动故，无名业识。因为这边已经在谈了别的功能，前面的无名业相是被无名染污所呈现的一个状态，这边是谈它的功能，识就是功能嘛，能变嘛。这个无名业相一念不觉，就转那个清净心什么，变成有染污的不清净心了。那意思不是跟前面讲的无明业相还一样吗？所以越到后面反反复复讲这些，你会觉得不需要再重复了，这样一段经文应该没问题了吧。好 OK， 再接着看这个意哪五个区块，讲转世，转世就是能见分，也叫做转向。那这边因为是代表功能，它称为转世，依于动心就有一个能见的那个功能出来，谁能见？我能见。所以换成唯识，它就是见分，见分就是第八识的那个我就出来了。所以前面讲识是代表什么意思啊？那这个地方叫做本识，从无明业识到转识到所谓的境界相现识的时候，各位浅显都叫做本识，三系都叫做本识，因为它都在阿赖耶里面，所以称它为本识。等到外面境界为缘长六出了，六出相都列在识识，所以本识是谈细的无明，识识是谈粗的无明。所以你们有看到本识识识的差异性就是这样子的，还是在谈三系跟六出啊。这是转识，也就是能见相的一个功能。然后第三者名为现识，现识就是能现一切境界，前面讲的现相啊，对不对？犹如明镜现于色相，现识一耳。当我们动的一念有了一个能见的我在那边的时候，那个心就像一面镜子，外面所有过来的东西我们都把它变成可以为我所有的一个境界相，当作是实有。看得越多就要的越多。你看我们从小的时候，我们饮食习惯很单纯的娃娃喝奶，可是如果你给他太早进一些果汁啊蜂蜜水进去啊，那个小孩子他就不喝白开水了。我家里面的姐妹里面，玉珍早期因为在外商公司里面工作，就习惯喝咖啡，冬天热咖啡，夏天冰咖啡。他从来没有动过，他的后果是什么？后果就是40多岁的时候牙齿都没有办法，什么意思？骨质疏松，活该。茶多喝了不会这样子，咖啡会。所以人以前不会觉得他恐怖啊，
等你影响成一个具体的影响的时候，有了不良影响，你要去找回你的健康就很难了。我是怎么发现的呢？拿东西给他吃，他说这个我咬不动啊，又不是甘蔗、啊、这个我咬不动，骨质疏松。这人啊，在年轻的时候都不懂得，就会认为身体都能接受，到年老发现已经来不及了。这现世啊，就是一切的境界都把它现出来。但是注意哦，这个阿赖耶的境界相，它虽然现那个境界，它还没有分别。分别的作用落在第六世，懂了吗？它没有分别，这个要弄清楚哈，因为是在阿赖耶里面。到了这个八世有的时候，第七世，第七世有的分别跟第六世的分别，第六世的分别叫做出货，第七世的分别是。第七世把阿赖耶里面的见分当作是我，境界分、现象分当作什么？为他所对应的一个真实的境，他的分是在这里分。可是这里分是在阿赖耶里面，所以他所做的一切还没有造作三界六道轮回之苦都没有。到后来这么一个坚固执着的分别，它一直往下影响到第六世的作用，就在现实生活里面起分别，依着个人的好恶而有爱憎取舍之心的时候，它的业果就成型了。这边都是讲的三细相。